露脸，最后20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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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坏事了，坏事了，坏事了！康的借力借多了，感谢青姐，谢谢青姐，感谢青姐，谢谢青姐，感谢青姐，感谢青姐，谢谢青姐跑车，感谢青姐，谢谢青姐，输了。刚才谁丢借力卡了？谁丢了？应该不是康的丢了，应该是他们旁边去捣乱了。感谢青姐，感谢青姐，感谢睡不醒姐，也感谢我不吃了，感谢小鱼啊！我去了，这真刺激啊！意思就是欢迎吃凯多长大的，意思就是我们3个人都得给他上榜呗。怎么算的呗？就是除开一，我们现在是22482分，对面是91074分。对，我们依旧不算，只看后5位。比打过迪士尼还开心。什么怎么算呀？有什么争议吗？3位哥哥，没事。3位哥哥，不好意思啊，还给你就是了，还给我。不是加起来了吗？我们已经刚才那上面的血条就是加起来的血条呀。对，感谢知识女生，感谢知识女生。不好意思。那谁可以？你们也可以打，好吧？换个人可以打，不能我打。其实有没有要1打3的？再来一把，挺有意思的。感谢豹哥，康的就算了吧，康的你也平时没少支持我。真算了呀，康的就算了吧。来换一个人，别让我打了。有没有人想打的？谁想打的可以说一下吧。这个点，超哥你打一把呗。我不打，这个太费力了。康的想打吗？哎，不睡觉，我还你打了，什么意思啊？我给你送了呀。我看见了。咱们，那我打，你打一把。那你可以啊，那你打呀，你1打3呀？你打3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当然可以了。5位数啊，5位数不打，我打4位数的，4位数，4位数，我们3个人就9999分呗。对。那你会很吃力哦，看到我们这边好控哦。打4位数，4位数太容易捣乱了，主要是。哎，就打4位数，我就打4位数。要不4位数咱各打各的吧，罚最后一名。最后一名，那也行，合理，那不挺有意思吗？来，4位数各打各的，最后一名输了，这个打的也小，咱就搂 PK 宝箱吧，一人一个，好不好？行，可以啊，就来2分钟的啊，4位数2分钟 ，OK， 来，4位数最后一名，最大的是9999，最后一名给剩下3个人送 PK 宝箱。来3，来2，来1，开始。欢迎妹子宝宝回家。来，先上一个跑车，先上一个飞机，先上一个飞机，肯定会有人捣乱的，别打多了哈，打多了过后我们就只看后面4位的分啊，只看后面。感谢吃不饱先stop，先不上。只看4位数啊！如果说超过9999了，那么我们就赶快再补，明白吗，兄弟们？再补，我们就再补。如果说我们4位数上到9999是最大，0是最小，个人赛先稳手。去捣乱康的，去捣乱他，快去弄他，
来，迷雾卡来稳住。波块儿，我去，快上一个跑车，上一个跑车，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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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个，来一个，来一个，来一个。哪位哥姐来？哪位哥姐来？感谢宝宝的神，感谢宝宝的神，稳住啊，稳住啊！